打边炉嘅时候，有人中意捞酱汁嗰阵加只生鸡蛋。我自己嘅感觉就系话咧，一嚟佢染完啲蛋浆之后咧，系嗰个食物系滑啲嘅；二嚟咧，嗰个啱啱拎上嚟系好热噶嘛，咁你将佢染埋落啲蛋浆度咧，等佢冇咁热咯，降翻降温，咁就容易入口啲。有些茶餐厅早餐和上餐都会跟蛋，想要太阳蛋，落单的时候就要讲明。即如果他们不讲，基本上我们都是两边煎，但是同埋他们吃生鸡蛋的人都是少的，可能真的怕禽流感啊那些咁样咯。有香港人喜欢吃生鸡蛋，无菌蛋就有市场。有企业应用韩国的低温杀菌技术，在马来西亚设厂供应无菌蛋给香港。香港人入息高，第二樣他們的就是知識水平比較高，他們知道要吃什麼或者吃什麼安全食品。第三呢，其實香港的人口是非常敏感的。第四就是在香港如果有什麼傳染病或者是什麼細菌傳染是非常之快的，所以他們是真的需要到一個安全的食品。今年頭十個月進口的雞蛋超過14億5千萬隻，食物安全中心抽验的禽蛋样本就有460个，全部的测试结果满意。但是立法会食物安全及环境卫生委员会主席李华明就认为抽验的数量太少。我觉得政府还是未交代到一个批次没事是等于全部没事，还是一个批次里面其实都有不同的蛋的质素的问题。我相信不可以说一个批次的蛋全一隻蛋冇事，等於全部嘅蛋冇事，就唔可以驗驗一隻蛋。即係每個批次嚟講，一定要提高個數目。食環署話，當局會根據風險評估，制定每年嘅食物檢測計劃。喺有食物發生事故嘅時候，會加強抽查同埋檢驗食物樣本。香港寬頻電視記者郭榮思報導。